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俊哥与林姐的频道。这集要为大家介绍鹿谷小半天的几个景点，以及现在最夯、最热门的大仑山银杏森林。希望各位会喜欢，也别忘了多多支持我们的频道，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哦。今天我们来到了石马公园，听说这里的合金樱有开了5层，我们现在就去看看。走到了这边，我们就看到这边有个大茶壶，哦，这个是全国最大族裔的大茶壶。我们现在就要去小半天石马公园。哦，这不知道什么花。看起来蛮漂亮的。现在在我们的两侧可以看到，这樱花还没有开。穿过走廊，哦，在对面我们看到了有几棵樱花树都开了。人家说，在小半天石马公园的合金樱，这可是世界独一无二的哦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一年有2次的花期，第一次的花期大约是在中秋节的前后，那么第2次的花期呢，则是在农历年节的前后。各位可以看到前面的这些合金樱呢，已经陆陆续续的开放了。通常我们拍樱花大概在2月份、3月。我第一次在10月底的时候来拍这个樱花。这里的樱花应该是全台湾最早开放的吧。在石马公园的水塘附近呢，这里的合金樱大概开了2至3层左右。今天来这里，除了可以赏樱花之外，还可以看到山景，真是不错。石马公园，这是我们久违出游的第1站。那我们就继续往前面走逛逛。在石马公园里面的樱花，大致上有8重樱、合金樱和山樱花这3种。这个公园还蛮大的，这个凉亭的上面也都是樱花的图腾，算是一个蛮特别的造型。我们就继续往回走喽。这边这一棵应该就是山樱花，然后下面这些就是合金樱。接下来我们经过一个小桥，下面的水蛮清的。这边有一面竹边夹泥壁，各位可以看到，这里面还有竹子。这里写的石马公园。在这里居然还有咖啡豆呢！各位可以看到，这边的椅子还是竹子做的呢。刚刚看到的清澈的小溪，就是流向前面的水塘了。好了，石马公园，我们就为各位介绍到这里。各位有空可以来看看哦。第2站，我们来到了长源镇古道。这个长源镇生态步道呢，刚刚我们问了附近的摊贩，大概来回要40分钟。我们现在就去走长源镇生态步道吧。
各位可以看这里的水都非常的清澈哦。还有一点要提醒大家，来这边一定要做好防蚊的准备，否则这边的小黑蚊是非常的多哦。哇，转个弯过来，好漂亮哦！真的是古道。哇，前面还有一棵好大的树木倒下来。走在这里面，可以听得到虫鸣鸟叫跟水流潺潺的声音，真是太舒服了。哇，前面就是一片竹林了。这里的竹子真的好多哦。走到这里，往右边走的话，就是往梦中竹林古战场。然后他告诉你，前去无路，所以不要再往前走喽。往上面走，一直往上爬，那么就是往梦中竹林古战场了。但是呢，我们选择现在往回走，然后等等开车过去。话说，为什么我们要开车过去，而不往刚刚的那个楼梯往上爬呢？因为我们今天有很多的行程要走，所以不宜再浪费体力了，请各位见谅喽。哇，前面在烧竹子了，冰冰冰冰的，怪可怕的。这个长源镇的生态步道呢？各位，如果你们有到附近来游玩的话，也可以来这边走走哦。好了，那么长源镇生态步道就简短的为各位介绍到这里喽。我们现在开车开到这个梦中竹林古战场这边，那刚刚旁边的摊贩说，往这条步道进去，有一片梦中竹林，非常的漂亮。刚刚老板娘也告诉我们，昨天礼拜六的时候，有很多年轻人就是玩 cosplay 的，穿着很多的武侠装进来，一拍就是一整天。这条步道果真不一样，各位可以看到。这里的椅子也是梦中竹做的哦。哇，前面是一整片的梦中竹林，漂亮吧？走到这边就会有2条岔路，往左边走呢，就是往长源镇生态步道。那么我们现在就往右边走。因为我们刚刚已经走过长源镇生态步道了，前面有一段阶梯哦，那么我们就上去看看。好了，那么我们现在就往回走了。现在我们从长源镇生态步道的方向走，看看是不是会通到刚刚那边很高很高的这个阶梯。哦，假日这边很多人来爬山哦。真的耶，如果我们刚从下面这样爬上来，就是从这边出来。好了，那么梦中竹林古战场就为各位简短的介绍到这里喽。接着，我们来到了德兴瀑布。
开过来的时候，这条路并不是很好走，所以各位在开车的时候一定要小心。德兴瀑布就在停车场旁边，但是瀑布不是很大，水很清就是了。各位可以看，这里有这么大的停车场，开车过来休息一下也是不错。在这里听水流潺潺的声音，非常的悦耳。据刚刚下来的游客说，这里这个小瀑布并不是这个德兴瀑布，再往上走大概1分钟就可以走到了。那么我们就继续往前走吧。这里有个栈道。前面有人哎。快走到了。德兴瀑布原来是在这里呀！哇，好大！对嘛，这个才叫做瀑布嘛。哇，站在瀑布这边，有非常多的这种负离子，还有风，感觉非常舒服。那边的水应该是蛮深的，所以奉劝各位游客来这边玩的话，不要到那边去游水。这里的水非常清凉，很冰哦。好了，在这边吸收了满满的负离子之后，那么德兴瀑布也就为各位介绍到这里了。从瀑布那边走过来，有条步道。那走下去的话，就可以到厕所了。从厕所的旁边走过去呢，就可以走到我们的停车场。好，各位看到了吗？下面就是停车场哦。所以两边都可以相通。各位朋友，大家早！现在大约是早上6点左右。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呢，就是在大仑山上的松安景观餐厅。昨天晚上我们就在这边车宿的。在松安景观餐厅这边呢，有一个观景平台。现在我们就去观景平台看看。这里除了有银杏树之外，还有一大片的茶园。早上这里的景色非常的美。好了，那么我们现在就回帐篷区，等等晚一点收完帐篷之后，我们再往上走。我们刚刚从松安景观餐厅走过来，到武秀农圃这边，大约走了30分钟，都是上坡。
各位可以看到，这一排都是银杏树。这里就是银杏森林的云海景观步道。各位可以看到，下面的银杏树都是金黄色的，非常的漂亮。但是我们现在先不下去，我们继续往上走。往上走没有多远，就可以看到这边有个平台，从这边也可以下去这个银杏森林的步道。由于现在太阳还没有出来，所以我们等一会儿，再来这边。我们现在先去五秀农圃，那边太阳应该已经出来了。下面那边就是我们搭帐的松湾景观餐厅。从那边走上来大约30分钟左右。各位可以看。站在这边的景观，都非常的漂亮，非常的美哦。这里沿路都有五秀农圃的标示，告诉你怎么走，所以你不用怕迷路，因为也只有这么一条路。走到这里会有个岔路，继续往前走就对了。这里就是五秀农圃，我们走到了。那么前面也有一条银杏林步道哦。现在我们就往银杏林景观步道去看看。现在的银杏树它树叶还不是说全黄。虽然说银杏的树叶还没有完全变金黄色，但是这条景观步道呢，还是非常值得大家来走一走的，因为这边的风景也非常的漂亮。这边除了有银杏可以看，对面连绵不绝的青山，还有白云。另外，在这下面呢，还有一整片的茶树园，所以这里绝对适合大家来这边走一走，非常值得。我们再继续往前走，这一坨一坨红红的，不知道是什么花，好漂亮哦！这边还有山茶花，粉红色的山茶花。这条景观步道其实并没有多长，走一走就会从另外一端走出来。再走上来就是我们刚刚下去的地方。我们去年有从这边到顶楼去，去年的时候还在顶楼做空拍。进来以后就是往这边就可以通往顶楼了。这边有个楼梯，从这边走上去。现在我们走上来了，各位，这边的视野非常好吧？太阳出来，洒在银杏树上，看一片的金黄色。对面的山也非常的漂亮，非常壮观。在顶楼空拍完之后呢，大仑山的五秀农圃就为各位介绍到这里喽。接下来我们就往回走，前往刚刚的银杏森林景观步道。这就是在路边的银杏树，全部都变金黄色，非常漂亮。现在时间8点半左右，卖蜜苹果的摊商也已经出来了。这边的蜜苹果的摊商都会给客人吃这个蜜苹果哦，可以试吃。这里的茶园中，到处可以看到银杏树，金黄色的，非常漂亮哦。今天是星期一，虽然不是假日，但是游客还是很多。
我们现在就走这个银杏森林景观平台步道。各位可以看这边的银杏树也是很多哦，而且都是金黄色的，太漂亮了。走这条步道可以看茶园，哦，也可以看银杏。这里还有绣球花，蛮小一颗的呢。这里有个景观平台。银杏树又叫做公孙树、鸭掌树，因为它的叶子长得很像鸭掌。那么银杏树呢，生长十分缓慢，它种子繁殖银杏需要20到30年才会结果，所需要的时间大概是人类祖孙3代的岁月，所以又叫做公孙树。我们现在往出口的方向走。从这边走上去就是出口了。走出来之后，我们2023年大轮山的银杏季节就为各位介绍到这里了。感谢观看。